大家好，我是曹峰，今天来修这台空调。之前都是正常的，但是最近这个空调的外机突然之间噪音就变大了。这个是它的空调外机，听这个声音就非常的吵啊，跟个拖拉机一样的。这个空调装到这边也有很长时间了，之前都是好的。根据这个情况，大概率可能是哪些地方松脱了，导致这个空调外机发生震动。电笔也没有带过来啊，先用这个手背摸一下外壳，没有漏电啊，那我们再去动一下这个外机。先用手随便按一下外机啊，一个个地方试，按到这边声音稍微小了一点啊，但还是有点吵。我们再按一下其他地方，这边效果也好了一点。这边就很好了，一下子就没有声音了。然后把手一拿开，又有噪音了。我们再试一下这个防护罩，这边按上去也没有声音了，松开立马就响了。这个大概率应该是这个防护罩被太阳晒老化了，导致这个防护罩跟这个外壳之间发生了震动，所以产生了噪音。这种情况也很常见啊。正常这个防护罩跟外壳贴得比较紧，老化之后就会产生缝隙，容易震动产生噪音。解决方法其实也很简单啊，我们可以在防护罩跟外壳之间塞一点东西，把它的缝隙垫一下，只要没有缝隙，就不会发生震动产生噪音了。维修工具我们随便在地上找一下，看有没有什么合适的东西。这边有根铁丝还是不错的，我们把这个铁丝塞到这个防护罩里面试一下，看起来是不是简单粗暴，一下子就没有噪音了？除了垫东西以外，还有一种维修方法，就是把这个防护罩给它更换掉，这个就看你自己的选择啊。